昨天你喝的太多了，所以就带你回我家了，希望你也不要误会。还有，你要想在这边多待段时间的话，就住在我家里。这是我刚摘的橘子，无农药的哦，你吃了应该不会过敏。咬一口试试吧。祝你享受美好的一天。还有一口试试。嘿嘿。